首先，我们邀请的是中央研究院生物多样性研究中心研究员郑明修郑研究员，发言时间8分钟，7分钟的时候会响铃提醒一次。好，谢谢委员好，还有各位媒体朋友好，还有我们的国营企业这些朋友大家好。好，我想今天再次来自这个立法院，有没有？我想在立法院呢是人民的会堂，而且是来这里，我是也算是公务人员，所以我来讲算为老百姓要讲个真话。那我知道这件案子呢，因为本人呢也是第12届的环评委员，那这个案子呢也在我的2年呢听了很多的报告，非常了解。那最主要我是大概是环评委员里面呢第一个为了这个案子呢2次自己上来报告，各20分钟，这个在破的时候环评委员为了，因为我想我要找他最好的替代方案，我自己去请人，我去拜托人，因为我最早的时候还是核四监督委员过，从工程方面各方面能源方面呢，然后我自己也参加过离岸风力各种的环评案，所以个人呢也想说这国家这个是最适合的地方吗？所以我个人认为是我从事海洋40年了，我潜水每天出去都要看天气，我知道现在天气到底怎样，所以我认为这个地方的上海是最差的一个地方，我有人格40年保证这里是最差的地方，所以我那时候才想到说为什么不能找别的地方啊？刚好我又是台北港的那个环差的环评委的召集人，所以我当时现场就说那观塘港这个案子呢中油呢其实应该3间应该来你们这里啊，请问他们有没有跟你们问过土地租？当时的王总工程师亲自跟我在环评会上都有录影存证，他说有中油来跟我借，我说有土地我们这里有，我们那刚才在填土，那是 N2 那个位置。结果隔2个礼拜我在环评会在跟中油这件案子的时候呢，竟然当场中油说没有，那已经都台北港说已经都没有位置了，都出去了。我说台北港这么大，那刚好我没有把台北港的天然气在巴黎那边要把它移到最外面的A 区 D 区那里，然后刚好要填土填来造路，那也是最适当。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呢我去了拜托一个工程师，他叫做徐顺宪总工程师，他本人呢是做过我们的永安天然气，还有我们所有海底的接管都是他做的，所以一接他做的，台中港他做的，他现在在做什么呢？他现在也在做我们麦寮的天然气的接收站，所以他非常帮了忙，写了这个替代案。那这个替代案我在那边报告已经报告过了，我想我在大自然这一期142期呢，环保基准室呢，我已经把那个报告书的他的部分呢，我都放在里面那所以这个我以前要讲说，但是那时候我跟张景生有没有政务委员有没有再去视察回来呢？中油还是说还要15年、18年，每次都18年。我想大概是他们接着慢慢做。所以今天我觉得这是一个报告书委员有没有？这是一个政治问题了，已经不是我科学家有没有跟我的专业有没有？我在环评会我已经自认为说这已经是政治问题了所以我个人来讲说，因为我所说的跟中油所答的一直都在两边都在没办法交集因为我的工程师就专门来做接收站的，他就没问题的他们就说没那么快就没那么快好，这时候是我说政治问题呢，当然政治解决，但是老百姓要的是一个真正的真，因为老百姓要做要赔你的，要对国家有利的那以这个接收站呢它不适合性呢真的非常严重所以我个人先在这里再澄清一次那第一个台北港是最好的我在里面有已经理由都写过了那第二个的时候我曾经想到林口港，当时林口港的时候是我跟这个台电的高层而且某些人真的很熟，那我了解说这个观塘港当年呢是从东鼎益华天然公司呢要转给中鼎再转给中油的时候呢，这过程中行政院呢曾经是要给台电也要，因为台电都大堂是我在发电的那我来自己来接收，我自己可以省着每年可以省100亿到200亿
啊，为什么不能够自己来做？可是行政院最后还是敲定给中油，好，所以是转接给中油，那是没错。但是我们今天要谈到的一点是，我们以老百姓的心来讲说，我们的电价为了越来越高，为什么这个中间这个转接呢，是百亿到200亿？请问为什么电那么贵？好，这一点就是因为我们要用中油的观看港。好，那今天我看到中油的答复就奇怪说，哎，因为这个台北港呢好像比较远。请问你一下，你现在说油天然气呢，有的是从永安天然气港啊、哦、还有台中来，绕那么远都不嫌远了，怎么会嫌这个台中港会很远呢、哦、这个是第一点。所以我那时候提出林口港、哦、他没有讲林口港什么飞机飞航可能有危险什么，讲一大堆。后来我那个总工程师也讲说，那永安港的上面还有台南飞机场的上空呢，那根本没有问题啊。所以、哦、要找理由，永远找、哦、所以我们今天不知道跟你们要找理由，我真的是败给你们了，所以我就 不要再讲理由啊，我是要讲说，以老百姓来讲，为什么现在中油跟台电两个公司呢，我们国家行政院呢应该听到声音，哪一个是对人民最有利啊，哪花的钱最好，最有老百姓来重点。好、啊、这是我还有呢，我刚刚大家提到现在永安港呢船席这天然气的接收席呢已经又增加两席，那台中港呢我们在环评环差呢、欸、中油也要加一席，台电也要加一席，所以我们现在不是只有三接这一席而已啊，是好多席啊，已经增加四席以上了、哦、所以这个在我们的天然气、哦、还有各位知道我们还有很多的这个、私人公司，像深霸电力公司，丰德一厂、丰德二厂、丰德二厂也都加增加100万瓦，也都用天然气。我们还有嘉惠电厂，还有新能、长生、新桃、国光、彰滨，还有私人的麦寮，我们太多的电，这个都是可以去替代的，而且是我们台电可以去整个来做整个、哦、通盘的这个调配。所以我们国家以这个来讲，这不是唯一的、哦、我个人先这样讲。好，这一章点呢，我是在讲是说藻礁，我真的我们海洋界对藻礁，我们对不起藻礁。我一直都在珊瑚礁潜水，因为珊瑚礁呢能见度再不好，总有3-5米可以看，这水深5米可以看得清楚，可是藻礁能见度只有50公分不到，所以一直都没有科学家去做研究。所以这一次因为有这个观塘案呢，大家调查结果呢，怎么越调查生物越来越多，这7件来藻礁呢竟然生物太多非常多，后来我们才知道这是全世界非常特殊的一个生态系，我们没有人去研究，对不起，台湾海洋的研究量很差，也没有人去做。后来知道啊，原来这是鲨鱼小时候要住的地方，因为鲨鱼它小的时候才真的在它的嗅觉什么很灵敏，它可以吃沙里面的虾螃蟹类，可是它大海出去了就被大鲨吃掉了，所以这里是一个小鲨有没有生长的地方，所以藻礁的生态系呢是我们长期忽略的，所以那里有台湾都被广珊瑚，可是中油的解释呢说，哎，我们已经从200多公顷降到23公顷，但是我们关心的不是这样而已，因为你将来还有可以再环差，再把那个少的那个天然储气槽呢再补回来，还有你那个最重要，整个港区是没有变的，黄玻璃是没有，还是这么大，所以那么大呢是影响整个海域的这个啊整个海流还有突堤效应，所以对这个生态呢，这永远都是影响，说是佛眼无界的，所以这个一盖上去呢，对我们台湾的海域呢，哦，是影响非常大。哦，破坏生态是非常大。那我们想说，台湾到处都是在盖港，现在不止这里哦。大家知道，协和电厂为了天然气又要盖港，好像每一个天然气的地方都要盖一个港。那请问一下，台湾的土地，孩子以后还有海边吗？我们的生态都填完了。我们都知道，我们现在家里的天然气怎么来的，都是接收有没有？家家户这样接收在，是接管来的。那为什么海域我们不能用接管接过去？是可以达到的、哦、我想这工程上都可以解决的，只是要做不做。好、哦，以上报告，谢谢。好，我们谢谢郑明。